编绳入坑之会用到的一些工具。今天具体来说一下这个工作台的作用和用法。这个架子相对比木头架子来说更有重量，编绳的过程中不会被拉得到处跑，还有大家可以看到上面的一些辅助工具。这个用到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把线轴放上去，方便取线。旁边这个小东西经常用来编表带类的绳子，好处是不会伤线。把编好部分的表带如视频这样压在这个下面，听到哒的一声，这个时候就固定好了，可以往下继续编表带了。这个地方基本上我用的少，还是习惯用这里的夹子直接夹着编绳子。再来说到这里的绕线器，需要绕线的时候直接把绕线拉过来卡在这里，如果不紧的话我们就可以转动让它卡得更紧，这个时候就可以随意绕线，拉出的部分如果绕完了再去拉一下就好。钩子这里我经常用来取线和做流苏，这里的夹子和这个小铁板正好上下呼应，编那种需要两头夹的绳子的时候可以派上用场。还有更多的方法欢迎大家发掘。